kiss me, love me, like it's the last thing you'll do to me. I'll be your one and only. Your one and only. 还不走吗，许哥？我快了，还有几行代码没事就走。许哥，你可真是卷王啊，给我们留条活路吧。不卷怎么养老婆？公司都知道，许哥家里有娇妻呢。所以男人呢，只要不结婚，能爽一辈子。啊，走了哈，许哥。嗯，拜拜。经典。旱的旱死，涝的涝死。兄弟，我是你楼下的，能不能小点声？这才几点就饥渴难耐了？什么意思啊？牛啊，兄弟，还有空回信息？你说清楚什么意思啊？兄弟，你好像被利。兄弟，给我守住门！微信到账5000元。你放心，今天就算是一个蚊子，也别想从你家飞出去。这不是许哥吗？许哥，这是怎么了？嗨，这不是奔向温柔乡的吗？烦死了！许南，哎，老公，你不是在加班吗？老公，不是说很晚才回来吗？我把家被人偷了。偷家？我们这小区治安挺好的呀。床上怎么那么乱？我把床单换了。大半夜换床单？换下来的床单呢？我洗衣机里洗了。家里来人了？没有，是大半夜的，怎么会来的人呢？那这人是谁？那这人是谁？不认识啊。老公，你今天这是怎么了？饿不饿？我去给你煮碗面吃啊。不用了。别麻烦了，早点休息。心里有鬼？被发现了吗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跳蚤咬的吧？跳蚤咬的？对啊，这大夏天的，南方跳蚤多，所以我才把床单换了。老公，你今天这是怎么了？一惊一乍的。你该不会怀疑我偷人了吧？我和你相恋结婚这么多年，
当初家里人嫌你穷，全部都反对。我不顾家里面的反对和你在一起，你现在居然不信我。难道真的是我多心吗？我没有了吧？我就是太爱你了，对不起。老公，这么多年，你为这个家付出了这么多，其实我也很爱你。他好像是发现什么了，怎么办啊？不能再来我家了，下次去酒店吧。不行，他不会承认的，得想个办法，捉奸要捉双。好了好了，挂了啊，到公司见面再说。公司。师傅，跟我走吧。哎，许哥，要真说我们公司谁最有魅力？董哥，除了董事长，那必然是董秘书。没女孩拒绝得了他呀。董轩。我在看。张副总，修空调的师傅到了，你去看一下。进来吧。张副总，文件都整理好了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不用看了，我们走吧。好。难道是他？你好。你好，有跟踪器吗？有。多大范围内有效？它只要在地球上都有效。您是给狗用还是给猫用呀？给我老婆用。啊？许哥，你这写的什么程序啊？捉鬼。许哥，快看，你这鬼进冰河大酒店了。嘿，还真去抓鬼了。哪来的鬼？这是他老婆。啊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自己看嘛。嘿，兄弟，快来！你媳妇儿跟一个男人进冰河酒店了。唉，许哥对嫂子多好呀。唉，我再也不相信爱情了。你确定？确定，你老婆进去了。哎，兄弟，你这包里装的不会是刀吧？你这包里装的不会是刀吧？哎，兄弟，冷静！绿帽子都戴了，可不行再戴银手镯了。给我走开！3252。站住！送外卖呢？我们酒店外卖不让上楼，放着就行，会有人给你送上去的。我这个是到付。豆腐？送的什么东西啊？可别是什么违禁物品啊！打开来看看。嚯！我天！现在这有钱人啊，真会玩。去吧去吧，后边上去。哎，谢谢阿哥。记得走货梯。哎，
你好，外卖。你好。肉弹冲击！看你小子这鬼鬼祟祟的，还装外卖员！你知道老子干什么的吗？老子可是侦查！不是哥，我是来捉奸的，我来捉奸的。捉奸？这里面你女朋友啊？是我老婆，是我老婆。我先讨厌你看，啊！还真是你老婆！哎呦，来，起来吧，起来。哥，大家都是男人，你能理解我，我不能忍啊。是啊，兄弟也同情你啊，但是你这门可不能踹呀！你这要是一踹了，我这工作可就保不住了呀！万一你再冲动起来，闹出个什么人命啊！这样，听哥一句劝，咱先下去，哥给你好好想想办法，好不好？这样的女人真该死！对，真该死！别跑啊！喂我！我忍不了一点。你去给他打个电话，那门不就开了吗？你下来！不行，我下来你就跑了！不跑，我不跑！你再不跑了？确定啊？你再跑我就要累死了！我也要累死。我是遭了个什么罪呀？你这……喂，我举报，别克大酒店322房间有人嫖娼。经理，外卖员，你举报的啊？你要想清楚了，要是假的，骚扰了我们店的客人，你是要负责任的。再问你一遍，确定吗？我确定，有什么事我负责。快开门吧。哎，不对啊！你个臭送外卖的，逗我们玩是吧？把他给我抓出去！不是，他明明在这儿。怎么走呀你？走了。当你想测试一个杯子是否防摔的时候，只有当它真的碎了，你才会停止试探。怀疑一旦产生，罪名就已经成立了。是啊，还好你提醒我检查包，让我发现了追踪器，不然就麻烦了。好了，别想这么多了，先去办正事儿。推什么推？走，别碰我！赶紧把他给我弄走！赶紧走，因为你，我工作都差点没有了。拿上你东西，赶紧走啊！我告诉你，婚姻不易，别没绿帽子给自己硬蛋，听到了没有？我给你赶走了。是这儿啊？难道真是我误会他了？来，这儿！你可吓死我了！哎呦，再不出来我真要报警了，还真以为你去杀人了呢，兄弟！这保安给你撵出来的，怎么回事啊？你到底看清楚没有？看清楚了，照片我都给你发了，你这都不信我？那咱俩没得谈了。但是说好啊，那5000块我可不退了啊。那天我真的看清楚了，那男的长得太壮了，正脸我也不敢给你拍呀。把包给我，那5000块钱买你车了，不带反悔了哦。这个你带好。哎，你的东西你自己留着玩去吧。
快点啊！你跟我玩吊鬼山？他刚不会看见了吧？万一他追过来怎么办？不行，我得回去。哎，这地方一般人根本进不来，咱也是拿了张副总的 VIP 卡才进来的，你就放心吧。那行，我就先走了。先生你好，欢迎光临。你好，先生，请出示一下您的 VIP 卡。VIP 我没有啊。那不好意思，先生，我们这边只接待 VIP 客户。那你给我办一张吧，快！先生，您确定要办吗？什么意思啊？瞧不起送外卖的，赶紧给我办一张，快！我们这边普通 VIP 的话是88800，白金 VIP 是188800，钻石 VIP 的话是……这么贵？要不您去别的地方看看？花9万块钱认清一个人，值了。我办张普通的。好的。您的余额不足，请换卡支付。你确定他在888房间？确定。付款码。支付宝到账500元。拖吧。啊？我最近发现一家餐厅还不错，我们俩一起去吃呀，就在我们这附近。哎，汪叔，别去3楼，张副总有贵客。果然是张副总。我杀了你们这对狗男女！我杀了你们这对狗男女！你谁呀？我走，兄弟，听我解释。解释个屁！老子弄死你！来人，杀人了！快来人！敢打我！听说过那句话吗？生活要想过得去，头上就得带点绿。这身衣服跟你匹配呀、小子，你就是没钱，没有钱养好你老婆，要不然你老婆怎么会勾引我啊？别放屁！糟心，裤子还没脱呢，就被你小子扰了好事。还有，这什么会所，安保这么差，什么垃圾都给放进来。张哥，我们现在就把他拖出去。算了，没兴趣。你们小两口在这儿慢慢玩，这里消费算我这。可不是。对了，最后提醒你，你要是敢来我们公司举报我，你老婆也跟着失业。毕竟是他先勾引我的。我。安雨楠，你还不起来？你不肯面对我是吧？这么多年了，我为了这个家忙里忙外。我虽然钱赚的不多，但我每一分钱都用在了家里，用在了你身上。你还不满足，还给我戴绿帽子，你到底要怎么样？安雨楠，
这日子你要是能过，咱们就过；你要是不能过，咱们就离。你怎么不说话了？我告诉你，别给我装死，说话！安雨楠，你说话！我问你话呢。安雨楠，安雨楠，你说话！安雨楠，安雨楠，安雨楠，你怎么了？安雨楠，安雨楠，别摇了，别摇了。宫月儿，他怎么了？迷药，谁下的？还能有谁？不过你挺厉害的，居然能找到这里来。救我，老公救我！老公，老公，张涛，是张涛，他想要非礼我。老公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瞒着你。不急，慢慢说。老公，我可能快死了。你胡说什么啊？小安，你先坐下。咱们集团前些天组织的体检报告下来了，你的这个报告你自己看一下，想开点。这事儿楠楠一直瞒着你，为什么要瞒着我？我不想你为了我这病倾家荡产，我想我走之后，你还能好好过日子。那你就找他给你花钱治病。我没有，我没有。老婆，我们是夫妻，你得了癌症这么大的事儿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许安生别说倾家荡产，就算豁出这条命，我也给你治病。但你为什么把这个希望寄托在别的男人身上？老公，我真的没有做对不起你的事，不信你问他。你说，究竟怎么回事？张副总说他国外认识一个大师，有特异功能，会用气功消解癌细胞，可信吗？这事儿我之前好像听人说过。听说啊，小张妈妈的癌症就是张副总找这位大师给治好的。真的假的？真有这么神？事到如今，就算只有1/1000的希望，你也不能放弃啊。那得给他多少钱？张副总这些年对你那么关照，而且啊，人家也不差钱，别想那么多了，先试试。大师第一次为楠楠发功治疗是在你们家，我陪着呢。那天你应该是在加班，对吧？我当时太疼了，就没忍住，叫的声音有点大，不知道有没有吵到邻居。那个大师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女的。老公，为了不让你操心，我们第2次约在了滨河大酒店，但是你给我装了跟踪器。所以你早就知道啊，然后故意开了2间房，把跟踪器放在另外1间，就为了甩开我。那张涛怎么回事？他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还差点脱衣服。我也没想到他会过来，还想要非礼我，我当时害怕极了。这事儿可不怪楠楠，楠楠可是受害者。行了，没事了。一会儿咱把衣服穿好，去看病。不行，不行。老公，这病急不得，我们不能放过张涛。对啊，楠楠都被张涛欺负了，你不得为楠楠讨回公道？对，王八蛋，先报警。哎，老公，报警有什么用？再说了，他也没做什么。楠楠说的没错，你刚刚拍到什么有用的证据了吗？
我哪有时间拍照，揍他都来不及。那就更不能报警了。那怎么办？那要不还先去看病吧？你傻呀？楠楠都被这么欺负了，你可是楠楠的老公，到我们集团去闹，闹得越大越好。那不行，那以后楠楠工作怎么办？再说，我以后怎么见人啊？老公，我都这样了，还在乎什么工作呀？这可不仅是为了楠楠，也是为了你自己。你还是不是男人啊？去，我也去。我给你们作证。你凑什么热闹？你工作也不要了？为了闺蜜，两肋插刀也好，多一个人作证，把证做成。让我进去！没有预约，你让我进去！我们是集团员工，有重要的事情要当面向董事长汇报，为什么不能进去？那您也得先有预约啊。事情紧急，关系到集团声誉问题，出了问题你们谁担待得起？我要是再来，不怕集团容易扫地，我现在就去楼下拉横幅。都让开！帅哥，当年啊跟张涛争执行副总的位置，可惜没争过。董秘书，我有急事要见董事长。下去吧，有事我担着。各位，董事长就在里边，里边请。他怎么问都不问我们就让我们进去？不重要，等一下你见到我们董事长，态度一定要强硬，让他严肃处理张涛。我们董事长最注重集团声誉问题了。明白。事情就是这样，咱们集团也是知名企业。今天要是不给我跟我爱人一个合理的说法了，明天我就把所有的事情发到网，让大家都知道你们集团都是些什么衣冠禽兽。董事长，我也在现场，我可以作证。说吧，要多少钱才能封口？董事长，我们不是来要钱的，我就是想让张涛那个畜生付出应有的代价。什么代价？董事长，张涛既然德行有亏，按照我们集团的规章制度，应该让他扫地出门。就这？对，我就想要个公道。董轩，把张涛给我喊过来。是。事关重大，我也不可能只听你们的片面之词。等张副总过来了，你们当面聊清楚。如果真有此事，我绝不饶恕。别怕，有我在。张副总，您回家。时间不早了，你也早点下班。哎，哎呀，张副总，你过来扶我一下。哎呦，哎呦，张总，帮我看看我的腿是不是摔肿了？教练，以后上班就不要穿这么高的高跟鞋了。我还以为张副总喜欢看呢。你还敢来啊？徐先生，能不能稳定下你的情绪？如果真有此事，我一定会给你个交代。张涛要说我勾引他怎么办？也不知道监控删了。张涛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董事长，这件事我有错，但是也不全是我的错。张副总，你不会又想说一个巴掌拍不响，苍蝇不叮无缝的蛋这种受害者有罪论的话吧？我告诉你，你要说我老婆勾引你，你就给我拿出证据来。你要是拿不出来，我就撕烂你的腿。老婆，我不会让他侮辱你的。
张副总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想污蔑我？安雨楠，我想说的是，那份体检报告，董事长，这次为我们公司员工做体检的那个机构把信息填错了，所以安雨楠一切正常。错了，没事啊。我就说你这么年轻，怎么可能会啊？老婆没事了。张涛，我现在说的不是体检报告这件事。董事长，这件事我认了。他这是承认的这么干脆？这张涛脑子坏了吧？他该不会想赖账吧？好了，现在真相大白了，您说怎么办吧？你身为我们集团的高级管理，你应该知道，我最恨集团内部乱搞男女关系。根据规定，这里也容不下你。对不起，是我辜负了董事长这么多年对我的栽培，我自愿辞职，并放弃一切赔偿。安雨楠，虽说这件事情不是你的错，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如果还留在集团的话，喂，董事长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还要辞退我老婆是吧？我可以给她双倍赔偿。我不需要，我又没有做错什么，我为什么要辞职？行，你要是不顾你们集团的影响啊，敢开除我老婆，明天我就让你们集团上热搜。董事长，这件事跟安雨楠没有任何关系，一切问题都是我造成的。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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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。好了，即日起，张涛离职，不再担任集团副总。明日之后，收拾行李，滚蛋！安雨楠，你不离职也可以，但是不要外传，以免影响集团的声誉。至于你们的事情，自行处理。董秘书，送客。张涛啊，我不知道你是被许元生打坏了脑子还是怎么样。总之，你让我帮你做假体检报告，让我帮你洗脑安雨楠，甚至帮你迷晕他，我都一一照做了。至于许元生为什么会找到你，换你好事，我不知道，更和我没关系。所以我们之前谈好的价钱，你一分都别想少。你今天不还帮他们一起讨伐我来着？我心想的，既然你都那么对，我当然得认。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我对安雨楠没兴趣。张涛，你现在已经不是集团副总了，先把钱结了，咱俩再谈。涛哥，我就知道你不是那样的人。说吧，你想怎么着？我想，你马上给我滚蛋！老公，今天我来洗碗，谢谢你相信我。你快坐吧，老婆，今天都累坏了，我来洗啊，你坐。我得去趟公司，加班。你也是。有什么事不能改天再说吗？非得现在见面？今天还不够乱的。准备离婚吗？离呗。什么时候离？再等等。你答应过我的，只要抓到安雨楠出轨的证据，马上就离婚。
这不是还没抓到吗？再说了，今天的错也不在他。如果我拿这个理由跟他离婚的话，房产、资产都得分他一半。不过我有个事儿一直想不明白，我就是一个普通的程序员，你看上我什么了，非得跟我在一起？哪个女人不想有一个把自己宠上天的男人呢？安雨楠不珍惜你，我可不一样。再说了，我要不想跟你在一起，我干嘛告诉你安雨楠和张涛的事儿？可现在的走向跟你说的不一样，张涛把所有的事情都揽在了自己的身上，看来是真爱呀！你不觉得这有问题？不愧是写程序的，脑子就是严谨。安雨楠把一切问题都推在张涛身上，就是怕你发现他出轨的证据，净身出户。可那张涛现在都要被开除了，还要这么护着他，除了真爱，还能有什么解释？你们公司加班吗？我们公司从不加班。那就再捉一次奸。张涛这会儿应该在办公室收拾他的私人物品，8楼，你自己去，记得拍照。放心吧，这事儿我知道。拜拜。张涛，许先生，董秘书，许先生，张涛已经离职了，事情不是都已经结了吗？您怎么还来呀？哎，对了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楼下门禁坏了。哦，我跟别人一块儿进来的。哈，这么巧啊！您来这是？我是接我老婆下班的，她说她今天晚上加班。许先生，我们公司呢从来都不加班。哦，对了，安雨楠会不会是去找张涛复仇了？我知道那个王八蛋在哪儿，我这就找他去。既然不加班，董秘书，你这是？我呀，接手了张涛的位置，这个办公室啊，从今就是我的了。这不，收拾收拾。打扰了。放心吧，不会再回来了。什么时候娶我？你什么时候离婚，我就什么时候娶你啊。许安生我可太了解了，他到现在都还在怀疑我。可不是嘛，大半夜的还捉奸，累不累呀？从结婚到现在，他天天怀疑我给他带命吗？好啊，那我就带给他看。你要是被发现，是要净身出户的。我净身出户了，下半辈子你养我。养，我一定养你，但是不知道养不养得起啊。我费了多大功夫帮你赶走张涛，让你坐上执行副总这个位子。这个位子有多少油水，你不知道吗？怎么，养不起我？你既然知道，你干嘛不早点离婚啊？你惦记那点钱干嘛？这本来就是夫妻共同财产，我凭什么不要？哎呀，你就别管了，我今晚回去就跟许安生摊牌。那你怎么跟他说啊？既然不信任，那就离呗。他要是不同意呢？他有什么脸不同意？30好几的人了，还是一个小小的破程序，赚着那点辛苦的窝囊费，我再也不想跟他过苦日子。等我当上了执行副总，捞够了钱，一定把你宠上天。好啊，
等你坐上副总的位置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把我宠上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得回去了。我送你。不用了，许安生说不定在集团楼下等我呢。等。你别着急，过了今晚，我天天陪你。不对呀，今天张涛认怂的也太顺利了吧？是不是有什么后手？你别多想，他不过就是个精虫上脑的老男人而已，没什么好多想的。可是他在董事长办公室，明明可以说是你勾引了他。我跟他暧昧的那些监控都被你删了吗？没有证据，他知道说了也是白说啊。可是他不知道是我删的。哎，你别多想了。总之，咱俩的计划天衣无缝。走了。你还知道回来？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去加班了。你们集团不加班？你去我们集团了？我不能去吗？你到现在还是不相信我，还在怀疑我。我就问你一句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刚刚到底去哪？我发誓，我真的去加班了。安雨楠，你怎么变成现在这样了？你就不能跟我说句实话吗？想听实话是吧？你要不要去看下监控，看看我什么时候出来的，什么时候进去？我找过了，你根本就不在。我们集团有36层，1000多个办公室，找得过来吗？算了。既然不信任，那我们离婚吧。你果然外面有人。许安生，你要是有证据，请你拿出来。如果你没有证据，就不要血口喷人。你确定要离？确定。我受够了。好，答应的这么爽快。离婚可以，但是你背叛了我，你就得净身出户。许安生，我再说一遍，如果你有证据，我同意净身出户；如果你没有，该是我的，1分钱也少不了。你还真是贪得无厌啊！彼此彼此。许安生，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的那些龌龊事。我的龌龊事儿？宫月，你说清楚，什么意思？许安生，咱俩的事还用我说吗？我早就知道你接近我没安什么好心思，果然是闺蜜啊，合着伙算计我。我们可没有，只是我刚刚良心发现，觉得男人可以换，闺蜜嘛，这辈子只能有一个。所以呢？所以，你们的事情我全部都知道了。那要怎么？我跟他又没什么。没什么吗？咱俩的聊天记录还有那些亲密照片，你说要是拿到法庭上，法官会不会判你净身出户？好啊，你就想要这个房子是吧？夫妻一场，好聚好散，我也不会做到这么绝。这个房子我们1人1半，同意就签字。你要是不同意，那我们就公事公办，法庭上见。
前段时间你告诉我他跟张涛有一腿，然后就向我告白，说我离婚之后就跟我在一起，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算计我。那又怎么样？想套话录音是吗？我们之间没什么好聊的。这离婚协议书，你签还是不签？签之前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：夫妻一场，我希望你实话实说。我知道你想问什么了。我和跟张涛没关系。我想问的是，你究竟想要什么样的日子？咱们家虽然不是大富大贵，但也衣食无忧。就这样你还不满足？你到底要怎么样？因为我不想再这样过普通人的生活了。我每天睁开眼就是 KPI， 每个月还要还房贷。我都35岁了，还要天天担心被裁员。这样的生活我一天都过不下去。那你当初为什么要嫁给我？你找个富二代不就行了？年轻，蠢呗，以为你是个潜力股。可是你也35岁了，结果呢？你到现在还是个小小的程序员，每个月就赚那么点工资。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自从你跟他走在了一起，你就变了。许元生，你还是不是个男人？不找自己的问题赖我？我有什么问题？我就是个普通人，靠着自己双手吃饭，我堂堂正正。那你就找个普通女人啊！我们楠楠长得这么漂亮，可是你太委屈了。所以你就撺掇他婚内出轨，想抱大腿，作为闺蜜想分他一杯羹，你自己为什么不去？我要是长得有楠楠1半漂亮，我早都嫁入豪门了。就是因为他身边有你这样的人，他三观才扭曲了。安雨楠，我再最后问你一次，你确定要离？楠楠，别跟他磨叽了。许元生，我们到此为止吧。好，那我也没什么对不起你的了。答应过你的，打开看看。这是第一笔，等我出国了再给你剩下的。这1000万美金，你足够花了。许元生是吧？快点！哎，兄弟，冷静点，你先上车，坐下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先上来。这是我车上行车记录仪，看了吗？我掐死你！兄弟，冷静，冷静！我的冷静，冷静，你比我冷静！我真想和你老婆有点啥，我还会给你看这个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你老婆一定是受到了一些人的蛊惑，故意接近我。我猜是有人看上了我执行副总的位置。那人是谁？不好说，不过这些不重要。我想和你合作。跟我合作？对，我们将计就计。那个人之所以选择安雨楠做妻子，一是觉得安雨楠单纯好忽悠，二是他想让你上演一场作奸的戏码。这样一来，你去我们集团大闹一场，就可以罢免我的职位了。那你要找我时，咱们兄弟俩就按照他的剧本给他演下去。你也可以揪出真正给你戴绿帽子。那你为了什么？我将计就计，全身而退。部门一说，这些年我捞够了，2个亿的窟窿，让我每天都睡不着觉。
既然有人看上我的位置，那就让你。而且我答应你，事成后给你1000万美金。你们这些有钱人玩的高端局，我玩不明白。我只想跟我老婆踏踏实实的过日子。你老婆不想和你好好过日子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你没钱，你是个打工仔，你给不了她想要的。你放屁！楠楠不是那样的人。人是会变的，女人更是善变，尤其是长漂亮的女人。喂，安生，是我。张涛和安玉楠的事儿没那么简单，咱们见个面吧。你在哪儿？开始给你下套了吧，兄弟，听老哥一句劝，咱们合作不亏。如果安玉楠能一吐之反，那你们以后继续好好过日子。可他一条路上走到黑，最后你不至于一无所有。好好考虑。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准备什么时候走？明天。哎，兄弟啊，哪个人都希望择一良人，平平淡淡相伴一生。可现在哪什么良人？拿着这1000万美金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该潇洒潇洒，千万别委屈了自己。你们一定是搞错了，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我只不过捞了不到5000万，这2个亿跟我没关系啊！楠楠，别追了！楠楠，别追了，赶紧想办法跟他离婚吧。我看董轩算是完了。别伤心了，不就是个男人吗？我跟你说，我们集团新入了个股东，虽然结婚了，但只要我们用手段。哟，先生，还真让你骗了个傻白甜。你说你一个打工仔不好好上班，跑到这里来装什么？哦，想看我们楠楠笑话？我告诉你，瘦死的骆驼比马大。董轩就算是被抓了，留给我们楠楠不少。徐总，都听到了，董轩把赃款都给了这个女人，一会儿董事会如实的说，追赃。是。哦，对了，你们还不知道吧？这2年我开发的软件赚了点小钱，我已经入股你们集团，现在我许安生就是你们集团第2大。欢迎欢迎，徐总、董事长、徐夫人。徐总好，许夫人好。安生，安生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听龚月儿的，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们重新开始好吗？你说什么？现在全都怪我是吧？是你自己要跟董轩搞在一起的，你还要不要脸？够了。龚月儿，我们公司已经查出你几个账户有问题，你也跟我们走一趟吧。走。董事长，这件事情跟我没关系，钱都花在安雨楠身上了，跟我没关系。徐总、徐夫人，请。老婆，带你去看看我的新办公室。